次的。哎呦，一开始变化球直接丢到陈静的身上了，首名打者上垒都是40球。哇，这个慢速变化球没控好啊，走了。第一颗球就跑，我有传的有点偏。但是吴东龙虽然是这也不是第一次了，还是现在内野的教学都会有这样，本能的就是要先用要能会演才能守内野就对了。要假装好像没接到，这必须的啦。我打一个外野的飞球，这个距离够了，而且应该会落地了吧？打在全垒打墙上，是一支长打，小胖的长打，也是这场比赛乐天的第一支安打，就带有打点啊！哇，这个差一点点，高度再高一些些，就是2分炮。哇！这个球其实廖恩磊也有想要压低了哈，可是还是被小胖看打在全垒打墙上啊。所以就说小胖打廖恩磊的球相当有心得啊。哦呦，这个球有没有机会？中间方向继续飞，看着出去了，出去了，刚好越过全垒打墙，2分炮！哇，真的是传统3本柱。那今天有1柱还没有上场，但这2本柱连线了。小胖先1分打点，朱玉贤跟着2分打点再送回来。那这也是朱玉贤在这个本季全垒打的这个支数上继续再往上提升，来到7支了。哇，第2了，第2哦。这颗球啊就被朱玉贤完全咬中了，因为这是挑战中外野400英尺最远的距离，再远就多了哦。你看这个球也是廖恩磊说失投，也没有说失投特别多啦。当然如果可以再压低一点会更好，但就被真的就是大棒一扫给扫到了。不过我们讨论的是近垒点的位置。看起来没有偏高，但是是不是打者锁定低角度的球去做攻击？所以今天其实廖任磊的一高角度的直球，反而会比较有压制性。所以他反而刚刚那2支长打，其实都压的比较低，都想要压比较低，结果反而收不到效果。对。